诸葛亮一直在江东为攻打曹操出谋划策。周瑜看到诸葛亮才智过人，又嫉妒又担心，怕他帮助刘备会对东吴不利，便几次设计想除掉诸葛亮，但都被诸葛亮识破并化解了。周瑜用反间计通过曹操的帐下募兵蒋干除掉了蔡瑁、张允二人，自以为很高明，心里很得意。想不到此计也被诸葛亮识破。周瑜想，诸葛亮这个人太厉害了，以后必然是江东的大患，一定得设法除掉他。第二天，周瑜请诸葛亮来议事，问他：我们就要跟曹兵开战了，水上作战最需要的兵器是什么呢？诸葛亮说：当然是剑。周瑜便说：先生说的不错，可我们现在最缺的就是弓箭，能不能麻烦先生帮忙监造10万支箭？诸葛亮明知是计，却说：都督让办的事情，我当然愿意效劳，不知道这10万支箭什么时候用？周瑜说：10天之后。诸葛亮笑着摇摇头：大敌压境，10天太慢了，只需3天，保证交上10万支箭来。周瑜说：军中无戏言，你这话当真？诸葛亮说：愿立军令状，如果办不到，甘愿受罚。周瑜便让诸葛亮立了军令状。诸葛亮拿着军令状说：今天已经来不及了，从明天起到第3天，都督便让500人到江边去搬箭。说完就告辞了。诸葛亮一走，鲁肃对周瑜说：3天造10万支箭，诸葛亮骗人吧？周瑜说：是他自己要送死，我可没逼他，我只吩咐工匠们故意拖延，造箭的材料也不给他备齐，看他到时候怎么办。你去探听探听，看他怎么打算。诸葛亮见鲁肃来了，便说：我想请你帮个忙，借我20条战船，每条船上配备30名军士，船用青布幔子围了，船两边再放上1000多个草靶子，我自有妙用，只是这些不要告诉周瑜，不然我的计划就完了。鲁肃弄不清楚诸葛亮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，只得糊里糊涂地答应下来。回去没有向周瑜提借船的事，只说诸葛亮不用箭竹、翎毛、胶漆这些造箭用的材料。周瑜也很纳闷，看他3天后怎么向我交差。鲁肃私下里将诸葛亮要用的东西准备好，只等他前来调用。可是第1天不见诸葛亮有什么动静，第2天还是一样，直到第3天4更的时候，诸葛亮才将鲁肃悄悄地请去，让他跟自己去取箭。鲁肃问：到哪里去取？诸葛亮说：你只管跟着，到时候就知道了。又让人将20条船用绳索连起来，然后向北岸进发。此时江面大雾弥漫，看不见对面的人。诸葛亮让军士们鼓足劲划船。5更时候，船已靠近曹操水寨。诸葛亮吩咐把船东西一字摆开，让军士在船上擂鼓呐喊。鲁肃惊慌地说：如果曹军一齐出动？诸葛亮笑着说：放心，雾这么大，曹操是不会轻易出兵的。你我只管喝酒，等雾散了便回去。果然，曹操听到寨外擂鼓，看到大雾漫天，只恐敌兵有埋伏，下令不要出兵，只派弓箭手朝敌船放箭。1万名弓箭手一齐放箭，一时间，只见箭铺天盖地朝船上射来，嗖嗖嗖嗖，全插在草靶子上，密如雨点。不一会儿，一边的草靶子已经插满。诸葛亮下令将船东西调转，使另一边的草靶子继续受箭。又过了一会儿，诸葛亮走出船舱，看太阳就要出来了，大雾慢慢散开，而船两边的草靶子上密密麻麻地插满了箭，便下令迅速撤回南岸，一面又让军士们齐声大喊：谢丞相送箭。曹操知道上了当，连忙派人去追。可是这边顺风顺水，一眨眼功夫，船已驶出20多里，哪里还追得上呢？诸葛亮回到船舱，对鲁肃说：每只船上有5、6千支箭，20只船总共有10万多支箭。鲁肃说道：先生真是神人呀，可是你怎么知道？诸葛亮说：做将领的应当天文地理、阴阳算术无所不通。我3天前就算好今天有大雾，
才赶立3天造10万支箭的军令状，周瑜让我10天造10万支箭，又不给原料，这不是明摆着又加害于我吗？我的性命都捏在上天手里，岂是周瑜能随便取走的？鲁肃听了，又惊叹又佩服。传到岸时，周瑜已派了500军士来搬箭。鲁肃将草船借箭的经过告诉周瑜，周瑜大惊，叹道：诸葛亮神机妙算，我确实比不上啊。